啊，我又到位了，让我干啥呀？让你开车跟我上外头，还是说没去？那今儿让你加油了，没油了。没油没事，我给你加了。推远的吧，我欺负了我嘞，我那洋车骑不了，我嫌累的疼。没事啊，专职司机多了不要，一月开6000怎么了？哎呀，我还没挣6000呢，你都想给你开6000？都是啊，我现场有一个姐妹，62了，人家是退休老师，老伴儿没了，儿女呀都在天津、北京，人家她寂寞，让上北京去也不去，回来呀，完她的话在家店里找个老伴儿，我到那儿瞅瞅。你这退休老师有钱啊？一个月6000多呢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峰，今天又跟着我奶奶出去说媒去了。来上哪儿啊？上翠湖小区。哎呀，人家还有房呢。呵，人家咋没房呢？人家两口子都是挣钱的，都是老伴儿没了，剩他哥了，都是没伴儿，啥也不缺，都是缺人。呵，这家伙，电动门，芝麻开门。上哪儿啊？那我还真忘在哪一楼了。这还说没呢，人都找不着。走，走走。到这儿，上这里瞅瞅我啊，你俩在这等着吧。你这得你也等着吧，你要上也不合适。几层啊？三层。慢点啊！哎，别看这小区老，那比小城那房还贵呢。这是我们那个老城区，我们老城区的房啊，就像一种老小区，都得11000起步。屁股那儿小的，贵4000片，这都是区别。走吧。干啥呢？傻了个眼，这里在那儿待着呀？对呀，蚂蚁打架呢。蚂蚁掐架呢？嗯，算你家多。你瞧瞧，人蚂蚁上树还有掐架的。你看这家伙打起来了。哼，哎。这家人家搞外遇了，这耍打的。俩人争一人儿。这拿啥回来了？哎呀，不白去哈。搞我一化妆品，人家我们那姐们吃老饱了吧，还不吃个闲饭。人家在家啊还卖化妆品，人家都是在家使电脑卖，网店。嗯，使网的，使网谁要买都让他给邮过去。当老师脑瓜都是好使哈。呵，基本工资6000多，这个人家这往后一个月也挣个5000-6000的呢，一月也20000块钱啊。那可不，初中老师还是小学老师啊？初中老师，反正我瞅着是可以，还不像些老，人家还挺年轻。假腿呀，你看是能力差呗。哼，人家可行，我这么说嘛，人家啥也不缺，都缺人，缺一个让我给找一老伴儿。我问的是啥条件嘛，他说要，是要不都是做买卖的，要不也是当老师的，凡是得有工资的。农村的够呛吗？农村的够呛。那回去了。这家这真讲究，多少挺大方。这一场小型火灾，煤气罐着火了，就在那么一瞬间呢，腾一下子呀！我说我家这儿烧了，吓死我了！把我妈妈来我媳妇儿都吓死了，都我淡定，为啥我淡定呢？因为我没看儿。这人没事都皮囊香啊，烧吧。这烤白薯外边的皮它着了，主要发火原因呢，都是我们家这个煤气袋应该是老化了，短路了，随后啊这个罐一给气儿，这边一打火抵那个管，嘣，爆炸了。瞧这个袋烧的特黑呀，都绝刃了，完蛋了，都着了。水缸盖都烧褶子了，两半了，瞅瞅，吓死我了，都要。瞅这罐烧的，都卷了，哪个皮都软了，都耷拉脑袋了。我照这个，跟没压老懒子似的，那憋住了嘴。你瞅瞅那个大腿，我的啥呀？瞅瞅，都歪脑袋了。哎呀，真够压了，哎。那家伙，你是没赶上啊！这浪烟四起呀、啊，赶上拍电影了，
吓死我了呀，这家伙比排练员还笨。远亲不如近邻呐，我当时确实没在家。是啊，我们那个邻居把火给救灭了，把我吓得呀头发都立起来了，吓死我了，把我们的媳妇儿这个脸这头发都烧鸡了吗？我们家里边就剩摘花生嘛，小风出去了，那是中午啊，我妈想给我们奶奶还有我媳妇做点饭吃，就发生了这个小型的火灾吧，万幸人没有事儿。你像这东西啊，烧啥都烧了，旧的不去新的不来，是吧？是人没事啥都好。小风在这里边提醒大家伙儿啊，不管是住楼房还是住农村房的，一个天然气，农村是煤气，还有电，还有这个水，千万得加小心。小张啊，上回你妈那个你们那俩托我那事儿，我跟你说好了，是县城的，那个他们是张职工，那孩子呀，那小子是在北京上班，这小伙子呀32了，你31，跟你岁数差不多，他们呢。有100平米的房子楼房，回来呀，你们要是说妥了，要是结婚，都打那房子给你们，他们都上农村住去了。啊，那结了婚以后还买房吗？那有房子还买？那他倒说是那个打房子给你，打房子给你们，人家他们老两口都上老家住去。你要是别的条件，还要啥条件呢？那你们还想人吧，这么天啊？那我提这个条件，他要是能赢，我都想想；要是不赢，就拉倒吧。那我先琢磨琢磨，我跟人家那家商量商量啊。我的妈呀，他都要这么些条件，这玩意儿，家有喽还买喽，还要20万块钱彩礼钱。我的妈，我这事儿我可管不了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峰，我奶奶给那个他那姐们儿，都是那个32岁，他妈帮忙征婚那个找对象。也没想整，把我奶气的上我这头宅到神来了，奶又扎手了吧？扎手了，我听着还可以，我这么想着，一听呢，闹了半天不要3斤，彩礼要20万，这叫啥呢？你说呢？我瞅着有气。奶奶最近网友说你啥不？说啥呀？现在你们那不叫媒人，叫啥呀？叫产品介绍人，叫经纪人，都跟那个客栈大街那个买那个。牛啊猪啊羊啊，不有一个经纪人吗？双方差价，那今天老师能卖多少钱一斤呢？1万块钱一斤。那腿黑呀，那么黑呢？那要不要？不要拉倒。大家伙说是这意思吗？这哪是找主呢，纯粹是托穷呢。